2018美网总奖金涨 5% 达5300万美元，但数据显示赛会每年收入约10亿北京时间7月18日。美网官方宣布2018年美网总奖金从去年的5040万美元上涨到5300万美元，今年的美网男女单打冠军将得到380万美元，比去年的奖金上涨10万美元。本赛季开始之后，澳网、法网、温网以及美网四大满贯公开赛总奖金额度均有不同程度的上涨。不过根据现有的报道，美网这些年每年的收入大约10亿美元，去年美网总奖金整体增加了400万美元，达到5040万美元，上涨幅度是 7.5%。 今年美网宣布的总奖金高达5300万美元，在去年的基础上上涨 5%。 去年的美网单打一轮有奖金为5万美元，今年可以得到 5.4 万美元，去年打进八强的奖金是47万美元，今年微涨到 47.5 万美元，去年四强的奖金是92万美元，今年是 92.5 万美元，但亚军的奖金从去年的 182.5 万美元涨到今年的185万美元，单打冠军奖金从370万美元涨到380万美元，男女双打冠军的奖金从去年的 67.5 万美元涨到今年的90万美元。今年年初的澳网赛会赛前就宣布总奖金比去年提升 10%， 达到5500万澳元 ,4061.7 万美元。今年澳网男单冠军费德勒和女单冠军沃兹尼亚奇分别得到400万澳元 ,295.39 万美元的奖金，相比去年提升约 8.5%。今年法网总奖金由2017年的3600万欧元上涨至3920万欧元 ,3363 万美元，涨幅接近 9%。 男女单打冠军纳达尔和哈勒普所获奖金也达到220万欧元约 188.7 万美元，比去年又增加10万欧元。今年的温网总奖金达到4657万美元，比去年提升 7.5%。男女单打冠军德约科维奇和科贝尔分别得到308万美元的奖金，由此可以看出网球四大满贯的奖金本赛季都有大幅度的提升，美网依然是总奖金最高、单打冠军奖金最高的赛事。相比之下，法网的奖金是四大满贯公开赛里最低的，像网球四大满贯这样的精品赛事，比赛奖金只是赛会支出的一部分，他们通过以下几个渠道获得收益，远远高于开出的奖金。根据其官网显示，美网去年的赞助商分为三个级别，总计25个品牌，涵盖汽车、金融、IT、航空、珠宝、服装、食品、运动专业、服务机构、饮料等，而且都是业内的巨头。美网从2009年之后，不再对外公布赞助金额数目以及赞助权益方面的细节。2015年美网的赞助商也是25家，当年比赛结束之后，就有机构发布消息称美网当年总赞助费在6000万美元左右，而那时美网的总奖金才4225万美元，版权费也是一大收入来源。 ESPN 在2015年拿下了美网在美国国内的版权，这份合同的总价达到 8.25 亿美元，时间长达11年，每年的版权费高达7500万美元，这还只是在美国国内，全球每年有100多个国家和地区转播美网赛事，虽然不能统计到具体数字，但加起来应该不会少。此外，美国民众喜欢运动户外体育，现场门票销售也是赛会收入的一大部分。美网拥有全世界最大的室外网球场，阿瑟·阿什球场，这也是美网的中心球场。这个场地能够容纳22000人同时观赛，其中包括90个豪华包厢。除了中心球场外，美网还拥有能容纳10000人的阿姆斯特朗球场。美国网球协会首席营收官卢谢利去年美网后曾透露，门票收入达到美网总收入的1/3，两周时间门票收入就达到3亿美元。此外，重大赛事的职业网球比赛还有特许商品销售这一个大的进项。
2018年美国网球公开赛定于8月27日至9月9日，美国公开赛资格赛将于8月21日开始。去年的美网纳达尔时隔四年男单夺冠，斯蒂文斯 6-3、6-0 横扫同胞凯斯，生涯首夺大满贯女单冠军。